小婶子，你做的菜是世上最好吃的。那以后天天来我们家吃饭呗。好啊。大头，那个云生啊，你别惯着他。我是说真的，以前呢我是有诸多不是，还请嫂子见谅啊。没什么，我也没有放在心上，过去的事儿就过去算了，不说了。杨大哥，其实今晚呢叫你们过来吃饭是有一点事情想跟你们商量。杨松身子骨弱，干不得什么辛苦的力气活，收入甚微，云生想让杨氏夫妇和他一起学习一下食草药，采草药供给善清堂。弟妹，你说真的？你们采的草药呢，善清堂是不会压价的，我也不会拿任何的回扣，但是我有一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弟妹尽管说。以后我不在家的时候，希望嫂子照看大头的时候也能帮忙照看一下默默他们。原来是这样啊。应该的。是啊，应该的。弟妹以后会住在镇上吗？不住，晚饭还是要回家来吃的。做人做事都要有原则，除非是另外情况，否则他只会在规定时间内坐诊，剩余的时间他想陪一陪这三个小家伙，这是他唯一能够补偿他们的了。云生，你看，要不这样，以后你在镇上忙，我做饭的话就一起做，我们两家一起吃。那就谢谢嫂子了，你放心吧，买粮食的钱我们会出的。相公，你说李氏他真的会医术吗？娘子，你想想，采草药不是一次就完的，他没有必要撒谎，也撒不了谎。也是啊，可是很奇怪啊，你说这李氏脑门被撞了那么一下，怎么就变了个人呢？也许是鬼门关徘徊一次，大彻大悟了。夜色如墨，云生躺在院子里的长椅上，看到他回来。办完了，萧逸手里拿着两套衣服。厉害啊，我相信你能一直护好孩子们，不然我还真的不能安心离开呢。你都托孤完了，有什么不安心的？你说周梅啊，这个女人吧挺善良的，男孩子我能交给你，但是有她帮忙，以后燕燕有人照顾呀。萧逸一声不吭，转身就朝后屋走去了。这高岭之华忽冷忽热的。第二天清早，刘铁牛的家里就传来王小翠疯了一般的尖叫。你疯了？王小翠瞪大眼睛，桌子上竟然放的那两套白色的寿衣，还摆着他们家唯一的一把菜刀。瞧你作的，现在才知道怕了。你萧逸前几年回来高大勇猛，一身武力，就连张大花都不敢招惹，凭你还敢去把人家衣服换了？小心下一次那把菜刀就半夜放在你脖子上啊。